竭力数十年后，生活充满柴米油盐酱醋茶的老夫老妻，再次化妆，穿上西装婚纱，牵着手再喝一次同心酒，那种感觉却让他们害羞了。毕竟公开场合表达爱意，真的不好意思啦。新北市中和区景南里里长胡玉成和世界和平统一家庭联合会举办“幸福台湾，爱在景南”，邀请金婚银婚夫妻档重温婚礼的感动。好，有没有几个？因为夫妻啊，结婚几十年了，让他们重温那个旧梦。然后，而且我们最长的是90岁的夫妻，那最年轻还有50岁。好，那我觉得这夫妻，我们现场有来报名22对，然后现场有来拍艺术照，大概6个人。那因为老公还是丧偶的关系，他们也很想就是让自己赞美一下在年轻的感觉，那我觉得这是非常有意义。而且儿子媳妇孙子都一起，家庭全部都一起来为阿公阿嬷来见证这个爱情，我觉得我们济南里好幸福哦。台湾民情保守含蓄，每天生活在一起的老夫老妻怎么好意思呢？其中活动设计幸福趣味夫妻鸳鸯棒，要他们互打，这太重口味了，更让大家笑得好害羞。而透过这个活动，也让他们回想起两个人之间的共同回忆。今年88，老公92。结婚多久了？64年，63年多。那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们谈恋爱的。你们谈恋爱？先追谁的？我们当初是同事。哦，你们是工作人家认识，在一个公司认识的。哦，这样子。看到阿嬷就一见钟情了。夫妻组成的家庭是婚姻的价值实现，也是两个人共同守护的家。透过活动，让爱的存款存下两个人的幸福，承诺对婚姻的忠诚，陪伴彼此一辈子到老。记者林丽如，新北报道。